哎，Hello，我在这边上海街拍的，能给你拍2张照片吗？免费的。我先测下光啊，等一下测测光。等一下，风太大了。对，这样，好，3、2、1，就是太乱了。对，看我这边一点。哇，极为的乱，你看一下。太乱了。还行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好看。再来个正面的，你把图画固定住。我拍半身的啊。好，3、2、1。不行，这张不行。这个可以。可以啊。这个可以啊。啊？啊，这真可以啊！你再来一张横屏。对，看别的地方，3、2、1。行吧，我感觉不好拍了。这个风好大呀！我那个到时候晚上发你原图可以吗？我加你个微信，因为他那个相机这个是大卡。行，谢谢你们啊！要不要给你们拍个合影吧？你们在这儿。行，好，那我们再逛逛，再继续逛逛。好，拜拜。